仁者乐山，愚者乐水。每一个钓鱼人心里都藏着一片江湖，也许是丛林深处的小溪大江，亦或是远离喧嚣的一亩方塘，也许是山清水秀的世外湖库，亦或是碧波浩渺的大海茫茫。不管严寒酷暑，身在何方，有水的地方就是我们心之所向。全年超5万公里的奔波，300个日夜的守候，52集超清影像记录，一次前所未有的垂钓体验。从现在开始，和我们一起游钓中国。在上集节目中，大毛经过1天1夜的蹲守，虽然各类特色鱼种收获颇丰，但是手竿岸钓却没有建树。途中又遭遇大风吹袭，小鱼闹窝。本次小湾之行前景并不乐观，好在时间并没有耗费太多，我们还有机会继续坚守。通过这2天的做钓收获，大毛意识到这里白天并不是最佳的垂钓时间，想要手竿做钓的情况有所改观，必须要在饵料状态以及钓法上尝试调整和变换。这就是在这种野外的这种江里面钓鱼啊，特有的。因为我们在游钓中国第1季的时候啊，我们在石门坎水库钓的时候也是白天风特别大。我们这次到了小湾这里也是一样，进了云归吧，这边的钓友很多都是晚上钓，一个是小白条多，一个呢就是罗非太多，就是白天也紫外线也太强，很多钓友都是晚上钓。但这个地方呢，它不光是紫外线强，就是白天热的，但是关键它是风太大，整个这个水啊都是浑的，没办法钓。所以呢，只有风停了以后，我们再钓。您能看到，正好我们现在是赶上这个，它这个五一了嘛，是长假，这个都是钓友，几乎它这个钓棚都满了。只要吃过中午饭，就没办法下竿了。风也大，浪也大，而且水流特别的大。最近这段时间在涉水，我找到这个位置呢，再三看了一下，就是通过问他们这个当地的这些钓友，就是我这个位置呢，应该还是主江了，不是那种岔子。这个地方也属于相当于一个花间的这个位置，位置还是不错的。综合这2天的垂钓经历和当地钓友的建议，凌晨3点，大毛早早来到钓位，夜色中的小湾显得格外优美宁静。大毛丝毫没有被这里的美景所耽搁，挂上白天开好的鱼饵，大毛即刻进入了作战状态。时间已经过了近2个小时，虽然没有了白天的大风和水流，但小鱼闹窝的劲头一点儿也没有减退。从凌晨3点开始做钓，睡眠严重不足的大毛已有些疲惫，但仍选择继续坚守。
你看漂的起不来了，漂，什么鱼啊？你看，漂烫到起不来了。哎呦，又是小白条。哎，按道理晚上不应该还有小白条了，怎么回事啊？我钓的丁棍就这么大。它这里面这种白条特别的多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终于迎来了今晚的第一尾渔获，但这并不是大毛想要的。早在到达漾濞江之前，大毛已经明确了目标，就是要钓这里的特有鱼种江秋和丁桂。虽然刚来的那晚抛竿上了几尾江秋，但是手竿却没有任何建树，更何况还有神秘的丁桂尚未露面。来的时候我们就把抛竿打下去以后啊，就钓到它那个江秋了。它这用手竿，因为抛竿能钓到的话呢，我相信手竿应该也是能钓到。江秋这个鱼的这个习性啊，哎呀，什么鱼啊？江秋这个鱼的习性呢，它是爱吃什么呢？哦，小扁鱼。它还是爱吃这些，一个呢是腐烂的这些鱼，还有一个呢是小鱼小虾，它都爱吃。所以呢，我相信用饵料应该是能钓的。我现在就把饵料让调新了，看看能不能钓到它。哎，扁鱼放下去了。因为以往这个江秋，以往我是用发钓是钓到过，但是用这个手竿我还没钓到，因为可能北方地区我们这些钓友可能都没有钓过这种鱼。它这个鱼应该跟这个蛤牙的，我们说什么黄辣丁啊，有的地方叫黄辣丁，它们应该是同科的，也长了3根刺。你要不小心被它刺到以后，也是很疼。哎呦，还是江秋啊！还是江秋。这个，刚才啊，我这个加这个鱼骨粉味道的还是管用，挺管用的。是吧？它是越吃腥的哦。爱吃腥，它还爱吃那个鱼骨粉那个腥啊。因为这个鱼它的习性啊，就爱吃这些。哎呦，坏死！一开的它往前跑吧。这一开灯，它就开始扒了。好了，扒不掉了。哦，几点钟？快6点了。晚上我们钓到12点多，3点钟起来，这又钓了3个小时。野钓就是这样，真的，有时候为了守一条鱼，你不知道，永远都不知道下一竿子钓什么。所以当地的钓友，你能看到他们都是晚上钓的多，白天小鱼太多，没办法钓。这条鱼应该看不出来什么，现在没办法看。这草鱼是鲤鱼啊？好像是鲤鱼。不管它什么鱼啊。我是老是没有口，
我挂了一个玉米，挂了一块饵，下钩是饵，上钩是玉米。一会看看它是吃的是什么。哎呀，哦，是鲤鱼。哦，吃的下钩，吃的饵料。哎，不能这样炒！哎呦，谁把它挖上来了？好了，大毛的继续坚守并没有白费，手竿也撬开了江秋的鱼口，紧随其后又钓获了一尾不错的鲤鱼，应验大毛常说的“野钓，你永远不知道下一竿是什么”。此时，大毛已经倍感精神，垂钓仍在继续，可天已经慢慢的亮了起来。伴随着太阳缓缓升起，小鱼又开始活跃了起来。大毛决定重新调整饵料，加长饵料的雾化时间，增加饵料粘度，尽量避开小鱼。接下来又将发生怎样的变化？差不多现在天也亮了，所以现在整个的小白条啊，它这个罗非还好，它的水必定凉，就罗非啊，还没有像小白条那样。你看现在的漂，从我抛下去竿，它就顶到葫芦。一直要到没有饵料，漂才能到位，几乎都是这样。你现在打了还没有，因为它这个餐条啊都是属于肉餐，嘴巴特别小。你看，又顶上来了，那又下去了，那就始终漂就是这样。这样的话就真的是就没办法钓了。这样吧，我来再调整一下饵料。我把巨无霸的量稍微加大一点。巨无霸，这个是无双啊，这是这个的无双，因为无双袋子啊底下烂了啊，我把它倒到巨无霸里面去了。无双少加一点，因为它里面鲤鱼还不少。我是加了5份的这个巨无霸，3份的无双，2份的这个开口料，加点开口料，因为它这个地方网箱还是多，我们加点开口料。因为它的无双啊吸水，无双是膨化过的吸水。其次，开口料跟这个巨无霸的不是很吸水，所以我水比还是稍微大一点，然后用这个。强化的这种玉米的面粉啊，玉米面，去收这个水。先用面粉把它搅拌均匀了以后，干嘛？这样去揉了。要不这样揉的话，它的粘度不够。这时候的粘度应该就很大了。我来掰一块啊，放在水里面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绝对是不化的。你只有这样才能到底。但是你要说它不化吧，它也化，它会一层一层脱得很慢，所以这饵料的粘度现在就很大了。你看，现在目前是看不到它化，但是要泡上10分钟、20分钟以后，它慢慢的就可以化了。一下就顶起来了，让它溜一会儿吧，溜一会儿，溜一会儿拍照好拍照，你要不然的话它会得蹦。
刚才那个第一条那天都黑的拍的。对，现在出太阳了。哎，你看这杆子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弧度还好吧？没问题。好，这个。你看饵料，看看饵料还在是不是还在上面？我刚才讲的，我应该讲完就灵验了。你看啊，这个饵料还在，这鱼上来了，饵料还在上面。你看，游到现在还在上面，看到饵料了吗？你看，所以小白条多了，这种方法还是可行的，就是饵料做的非常非常的黏。我大概泡了可能有3-5分钟了，一口黑。开头是小鱼在顶，我不管它，等到它黑漂以后，你看，还在追这个饵。啊，追吧追吧追吧，稍微等一下，稍微等一下。还有劲儿啊！这条鱼跟那条鱼明显不一样。刚才那条鱼啊，那条鱼比它我看可大一点，但那条鱼啊，就是鳃啊，两个鳃啊是有点磨花了，背鳍上面也是红了，跟尾鳍上面也红了。看这个鱼就很漂亮，一点都没有，你看了。我现在出去，坐。哟，它这个鱼的尾巴看跟我们在北方钓的鱼尾巴都不一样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？哎呀，这鱼，这条鱼就好看了，这条鱼，啊，你先拿好了，我下来取钩子，那正口，你看到了？对，这鲤鱼漂亮啊，它嘴也大，嘴唇子也厚啊。是啊，这块的鱼肯定漂亮，这是完全原生态的鱼了。最漂亮、最厚的就是我们在那个安徽拍的那期，在鹤湖山庄那个鲤鱼。那鲤鱼也可以。这个也漂亮，这个鲤鱼，这个鳍炸开吗？啊，这个鱼鳍就炸开了，就非常漂亮了。刚才那鱼鳍都没有炸开。哎呦，它要下去要让它养一回了，要不养一回它可能都不行。哎呀，真的是好漂亮的一位鲤鱼，吐出来，哎，好，走了，哎呦，不打招呼就走了。什么？哟，这什么鱼啊？来，小雪，你过来看看来。这是什么鱼啊？是不是丁贵啊？哎，对，这个就是蓝长江里面的丁贵。是丁贵是吧？是啊。哎，我昨天看他杨才钓的，他那什么？他那也丁贵吗？他钓的那个小一点，也是丁贵。哦，这也是丁贵是吧？是。哦。来，我来拍张照片来，让他们给我拍张照片。这个鱼我没有钓过，那这样的目标鱼我就钓到了。那个，来给我拍一张来。哎呀，走了吗？哦，走了。调整饵料之后，效果立竿见影，鲤鱼和神秘的丁贵终于浮出了水面。此刻，大风大浪准时来到。虽然东方渐白不久，但最好的垂钓时间稍纵即逝。是吧？啊？收吧，要下雨了。哦，那边人家也收了嘛，都收了。都走了。
走啊，走啊，我们也收吧。那小雪，把鱼提一下吧，慢点，慢点。这个呢是我们到这叫孔雀渡是吧？是。孔雀渡这个野钓场啊，今天应该是第3天，我们是前2天钓的这个，提上来，好，拉链拉开，拉链拉开，哎，这个放倒，哎，拉链拉开。主要是想钓什么呢？钓它那个叫丁桂。我们这次的目标鱼是丁桂跟这个黄了，那这边是江鳗什么？我看啊，好，不慌，先不要动，先不要动。哎呀，好，慢点，嘿，这么滑，好，不要动了啊，那。这个呢是我们摄影师啊没有拍到的，因为他不可能24小时都跟着我们拍。扁鱼啊，还有这个江鳗啊，还有草鱼啊都有。好了，赶紧放，这是丁桂，这也是丁桂，这也是小的丁桂，赶紧这个你先放。哎，对，直接倒来。那我来抖一下，它这个刺啊很麻烦，你放你手过来，它这个刺有时候你要不抖它，我上次就抖它给它搓了一下，哎呀疼死了。好，这个丁桂啊也是我第一次钓，所以呢刚才跟他拍了照。说心里话，我们游钓中国啊，一年到头在外面跑，还是想给钓友们传递一种正的能量。一个是钓获放流，另外一个呢就是特有的鱼种或者是特殊的钓法啊，我们是最想去钓的、去尝试的。好了，这边看也赶紧要下了，你看这个天气，赶紧把船叫一下船吧，我们赶紧走。渔获虽然不多，但是几尾目标鱼已经让大毛倍感满足，也为我们这次的垂钓画上了圆满的句号。过程颇为曲折，但最终还是品尝到了钓获目标鱼种的喜悦。